直播间点赞突破3000万时，刺耳的警报声突然切了进来，不是直播间音效，是我私人实验室的超高规格入侵警报。下一秒，满屏的姐姐好美舔屏的弹幕瞬间被替换，一张高清实景动态图霸占了整个直播画面。无尘实验室里，穿着白色防尘服的身影正在操作台上调试一块泛着幽蓝光芒的芯片，旁边悬浮的虚拟屏上滚动着密密麻麻的复杂公式和参数。最要命的是，那个身影微微侧了下脸，高清镜头下，是我，文心回，那个全网潮了3年花瓶影后内娱第一草包美人的文心回。直播间画面卡死3秒，然后彻底炸了，弹幕像疯了一样滚动，服务器发出不堪重负的呻吟。我瞎了，那是文心回？P 的吧？绝对是合成的。他连2元一次方程都解不利索，楼上清醒点，这技术力 P 得出来。卧槽，那个芯片，我好像在最新一期 Science 的封面瞥见过类似概念图。警报声怎么回事？被黑了，肯定是文心回团队自导自演，想洗白想疯了，连科研都敢碰瓷。我盯着屏幕，心脏在警报声里跳得又沉又稳，指尖在桌下不动声色地划开手机加密后台，几条指令无声发送。同时，脸上瞬间切换成影后级别的惊愕和无措，恰到好处地带上一丝被冒犯的愠怒。天啊，怎么回事？我捂住嘴，声音带着恰到好处的慌乱。我的直播间这是被黑客攻击了吗？播放的是什么科幻片段？经纪人陈姐的脸在分屏里煞白，对着我疯狂做口型，关掉，快关直播。我像是被吓傻了，没动。直播间人数正以几何级数飙升，5000万、7000万、破亿，弹幕彻底失控。黑客攻击，文花瓶这反应也太假了吧？他慌得好刻意，演技巅峰时刻。等等，那个公式，我截图去问了我中科院在读博的男朋友，他说那好像是量子纠缠态在新型半导体材料里的应用简化模型，属于超前沿领域。楼上别装，文心回团队请的水军吧？多少钱一条？井号文心回，科幻片井号热搜第1了。井号文心回，实验室造假井号第2。井号内娱年度笑话诞生井号第3。抱歉，各位星星们，我深吸一口气，对着镜头挤出渲然欲泣的表情，声音带着点哽咽。今天的直播恐怕要提前结束了，发生了这样的意外，我很抱歉，技术团队正在紧急处理。我伸手去点关闭按钮，手指不小心颤抖了一下，又拖延了几秒，足够让更多火眼金睛的网友看清那实验室的每一个细节，包括操作台上那个不起眼却刻着 WXH 缩写的银色名牌。直播终于黑屏，世界安静了，只有手机在疯狂震动。陈姐的电话第一时间轰炸进来，文心回，你疯了吗？你什么时候去搞了这么个破实验室？还被拍到了，现在全网都在炒你碰瓷科研，你知不知道这对你的商业价值是毁灭性打击？哪个高奢还敢要一个造假的代言人？立刻，马上给我发声明，就说那视频是合成的，是 AI 换脸，是对家的恶意抹黑。我把手机拿远一点，走到落地窗前，外面是璀璨的城市灯火。陈姐，我声音平静，刚才的慌乱无措消失无踪，声明不用发。什么？你清者自清。我打断他，语气淡得像白开水，越描越黑。清者自清个屁！陈姐在那边爆了粗口，你知不知道现在舆论什么样？苏林月那个小贱人已经发微博了，茶香四溢。我点开微博，热搜榜前5，我占了4个。置顶的一条来自苏林月，苏林月 V， 心疼姐姐文心回 V， 遇到这种事，抱抱，网络暴力太可怕了，请给艺人一些空间吧。科技兴国，真正的科学家值得我们所有人敬佩。蜡烛配图是一张他穿着白大褂在某个开放实验室参观的摆拍照，评论一片叫好。月月三观正，这时候还帮文花瓶说话，对比太惨烈了。一个真学霸苏林月是名校毕业，一个装科研大佬，月月才该去演科技精英，气质绝了。文心回滚出来道歉，别玷污科学，碰瓷科研，罪大恶极。我面无表情地关掉微博，手机又震了一下，加密通道的信息 ，Aris 老大查到了，入侵源来自星月娱乐内部 IP， 手法很初级，用了几个公开漏洞，痕迹已清理并反向植入监控程序。视频原始文件已锁定，是3个月前您调试星璇量子芯片原型机时的内部记录，泄露点在实验室保洁部，人已控制。星月娱乐，苏林月的公司，保洁部。我眯起眼，3个月前，苏林月来我私人别墅拍过一期闺蜜下午茶的综艺，她带来的助理当时表现的对别墅里那个科幻感十足的模型是特别好奇，问东问西，看来不全是综艺效果。我回复知道了。峰会邀请函呢 ？Aris 已按您要求，匿名以星海研究所名义发出，接收方文心回。电子函已送达您公开邮箱，实体函明日寄到您工作室。Aris， 另外，物理学会张老托人问，您那篇关于拓扑绝缘体界面态调控的论文，下个月能发 Nature 吗？编辑部在催稿。我初稿在加密盘废稿3分文件夹里，自己找。署名 One。Aris 收到。老大牛批。破音。我退出加密通讯。门铃响了。透过猫眼看到苏林月那张清纯无害、写满担忧的脸，她手里还提着一个保温桶。真敬业。
我揉乱头发，弄皱睡衣，在脸上铺了点粉，弄出苍白憔悴的效果。开门，星回姐。苏林月一看到我，眼圈立刻红了，扑上来就要抱我。你没事吧？我看到热搜吓死了，担心的我一晚上没睡。给你煲了安神的汤。我侧身避开他的拥抱。进来吧。声音有气无力。苏林月把保温桶放在桌上，环顾我这间被媒体描述为奢华到毫无文化底蕴的顶层公寓，眼神里飞快闪过一丝不易察觉的嫉妒。姐，到底怎么回事啊？那个视频，他小心翼翼地问，满脸都是我只是关心你。我蜷在沙发里，抱着抱枕，像个惊弓之鸟。我也不知道，太可怕了，突然就那样了，肯定是有人想黑我。我捂着脸，肩膀微微抽动。苏林月坐到旁边，柔声安慰，姐，别怕，陈姐那边肯定在想办法了，发个声明澄清一下就好。网友忘性很大的，怎么澄清？我抬起头，泪眼婆娑，眼药水效果，说那是假的。可万一是真的呢？我故意语无伦次，我有时候是会梦游，搞不清自己做了什么。苏林月眼底的鄙夷快藏不住了，语气却更温柔。哎呀，姐，你说什么傻话呢？你连我实验室那些基础仪器都看不懂，怎么可能弄那么高级的东西？肯定是 AI 合成的。现在技术那么发达。他笃定的语气带着一种居高临下的安抚，仿佛在说你几斤几两，我还不知道。我垂下眼，长长的睫毛遮住情绪。你说的对，可能是我想多了。就是嘛。苏林月拍拍我的手，来，喝点汤，好好睡一觉，明天太阳照常升起。他看着我乖乖喝了几口汤，又贴心的帮我拉上窗帘，才依依不舍地离开。门关上，公寓恢复寂静。我走到洗手间，面无表情地把含在嘴里的汤吐掉，漱口，打开手机邮箱，一封来自星海研究所的邮件静静躺在那里。主题：第7届全球前沿科技峰会邀请函。尊敬的文心回女士，我们诚挚邀请您作为特邀嘉宾，出席于本月25日在国家科技馆举行的第7届全球前沿科技峰会。鉴于您在科技创新领域的潜在影响力与独特视角，我们期待您的莅临与分享。随函附上峰会流程及电子通行证，落款是峰会组委会的官方印章。我保存好电子通行证，回到客厅，目光落在苏林月留下的那个精致保温桶上。我拿起手机，对着它拍了张照片。打开微博，编辑文心回 V， 清者自清，感谢关心。配图，保温桶特写，旁边露出一角印着星月娱乐 logo 的便签纸。发送，设置仅粉丝可见，然后关机，睡觉。接下来几天，舆论持续发酵，我的沉默在媒体和网友眼里成了心虚和默认，嘲讽声浪一浪高过一浪。文花瓶装死装的挺溜，保温桶照片几个意思？暗示苏林月送的，想转移视线。苏林月实惨，好心被当驴肝肺。碰瓷科研界，文心回滚出娱乐圈。井号抵制劣迹艺人文心回，井号刷起来。陈姐急得像热锅上的蚂蚁，一天几十个电话轰炸，逼我开记者会道歉。我直接把她号码拉黑。工作室门口天天堵着记者和情绪激动的正义网友，我足不出户。直到峰会前一天，一份精美的实体邀请函寄到了工作室，被蹲守的记者拍了个正着。文心收星海研究所峰会邀请函，是洗白新招还是再度碰瓷 ？UC 震惊部，星海研究所何方神圣，竟给科研造假的文心发放邀请函？科技八卦号，业内爆料，星海为顶级科研机构，邀请函审核极其严格。文心回如何获得？营销号，年度笑话升级，文心回或将现身顶尖科技峰会，黑粉狂欢。苏林月第一时间打来电话，声音满是担忧：心回姐，你看到新闻了吗？那个邀请函，这太离谱了，肯定是有人恶作剧，或者想害你，你去不得啊！那种场合都是真大佬，你去了不是自取其辱吗？会被当场拆穿的。我声音带着犹豫和害怕，可是邀请函都寄来了，不去是不是不太好？显得更心虚。哎呀，那种邀请函丢了就是，谁会真的查？姐，听我的，别去。你现在最好的办法就是低调，等风头过去。他语气斩钉截铁。哦，那好吧，我勉为其难的答应。挂断电话，我看着梳妆台上摊开的峰会流程和那张标注着特邀嘉宾文心回的电子通行证，以及旁边准备好的一套衣服，不是礼服，是最普通的深色裤装，剪裁利落，没有任何装饰，头发扎成一丝不苟的低马尾，戴上黑框平光眼镜。镜子里的人瞬间褪去了所有属于影后文心回的璀璨浮华，只剩下一种冷硬的、内敛的，仿佛能穿透一切表象的沉静。科技峰会当日，国家科技馆外，红毯铺就，长枪短炮，闪光灯追逐着一位位德高望重的院士，头发花白的诺奖得主，意气风发的科技新贵。苏林月作为科技新锐女性代表和某科技产品代言人，也盛装出席。她穿着银白色叶地长裙，妆容精致，笑容得体地接受着采访，话里话外不离科技创新女性力量，收获一片赞誉。就在她对着镜头侃侃而谈时，一辆极其低调的黑色轿车无声地停在红毯入口的侧方，没有引起任何注意。车门打开，我穿着那身毫无特色的深色裤装，背着个旧帆布包，像个误入会场的学生或助理，低头快步穿过人群边缘。有记者余光瞥见我，镜头本能地扫过来，愣了一下。那人有点眼熟，像那个谁，文，怎么可能？他敢来这种地方？找死吗？
不是，背影有点像而已。穿成这样，估计是哪个研究员带的助手吧。议论声很快被其他大人物的到来淹没。苏林月正对着镜头微笑，似乎完全没注意到这边的微小骚动。我顺利进入内场，巨大的主会场庄严肃穆。按照电子通行证上的指引，我的位置居然在第一排，和几位经常在新闻联播里露面的院士、部长同排。我的名牌低调地放在最边上的位置，文心回。时间还早，前排空着。我走到我的位置，放下帆布包，从里面拿出一个没有任何 logo 的保温杯，一个普通笔记本，一支笔，安静坐下。后排陆续有人入场，不少人注意到第一排那个格格不入的年轻身影，低声议论：第一排谁啊？哪个院士的学生？不认识，名牌写着文心回，这名字有点熟。靠，不会是那个同名同姓吧？那个花瓶怎么可能坐这里？嘘，小声点。质疑的目光像针一样扎在背上。我置若罔闻，翻开笔记本，里面是我手写的关于今天峰会几个主题演讲的疑问和批注，字迹刚劲有力，逻辑清晰。苏林月在工作人员指引下坐到了第5排靠中间的位置，他正优雅地和邻座一位知名投资人交谈，眼波流转间看到了第一排那个背影，他的笑容瞬间僵在脸上，眼神里充满了难以置信和荒谬。他旁边的投资人也看到了，好奇地问：苏小姐，第一排那位看着有点面生，是哪个领域的专家？苏林月回过神，脸上挤出一个极度不自然的笑容，声音不大不小，带着刻意的茫然：啊，那位好像是文心回小姐，就是那个演员，她怎么会坐那里？是不是工作人员安排错了位置？他的声音清晰地传入周围几排人的耳朵里。文心回，那个碰瓷科研的花瓶，他真敢来？疯了吧？坐第一排？他以为这是金百合奖颁奖礼吗？工作人员呢？还不赶紧请他出去，别在这丢人现眼。保安，保安！嗡嗡的议论声变大，带着明显的鄙夷和愤怒。一个工作人员满头大汗地跑过来，对着我，语气还算客气，但带着不容置疑：这位女士，不好意思，麻烦您出示一下您的邀请函和证件。我抬起头，平静地把电子通行证递给他。他扫了一眼设备，脸色变了变，又仔细核对我的脸，表情更加迷惑和紧张。文小姐，您的座位系统显示没错，但是您确定？我确定。我打断他，声音不高，但足够清晰。可是工作人员左右为难，这边的动静吸引了更多人注意，连前排几位刚入座的老院士也看了过来。一位满头银发、精神矍铄的老者推了推眼镜，看向我，目光锐利。怎么回事？工作人员更慌了。张院士，这位文心回小姐的通行证显示她在第一排，但是……张老的目光落在我脸上，又看向我放在桌上的笔记本和笔。他拿起我摊开在桌面上的笔记本，随意扫了一眼，目光定在其中一页，上面是我对峰会第一个主题报告：量子计算在复杂系统模拟中的瓶颈与突破方向的几点疑问和延伸思考。笔记潦草，但条理分明，直指核心。张老的眼睛亮了一下，他仔细看了我几秒，忽然笑了，把笔记本轻轻放回我面前。坐吧，小文同志。他对工作人员摆摆手，位置没错。工作人员懵了，后排等着看好戏的人懵了。苏林月脸上的血色瞬间褪尽。张老，认识他？张老可是国宝级的物理泰斗，他怎么会认识文心回，还叫他小文同志？会场陷入一种诡异的安静，无数道目光聚焦在我身上，充满了震惊、探究和难以置信。我仿佛毫无所觉，对着张老微微颔首致意，重新坐好，打开保温杯，喝了口水。峰会正式开始，重量级嘉宾的演讲一个个进行。当一位海外归国的青年才俊王恒博士意气风发地介绍完他们团队在新型量子传感芯片领域取得的突破性进展后，主持人惯例询问各位来宾有没有问题要请教王博士。王恒自信地站在台上，享受着他应得的赞誉和关注。台下举手的人不少，主持人刚要点名，一个声音响起，不大，却清晰地穿透了整个会场。王博士，关于您报告中提到的星旋3代芯片在非均匀磁场下的灵敏度提升问题。我坐在第一排，没有举手，只是抬着头，目光平静地看着台上的王恒。您给出的数据，在10的负15次方特斯拉量级的高梯度非均匀场中，信噪比提升似乎存在理论上的悖论。根据拓扑绝缘体表面态的散射模型，在如此高的场梯度下，边界态会发生不可控的杂化。您团队是如何规避这一效应，实现所谓数量级提升的？我的语速平缓，吐字清晰，每一个词都精准地砸在报告最核心也最容易被忽略的技术细节上。会场瞬间死寂，所有人都像被按了暂停键。王恒脸上的笑容僵住，他看着我，眼神从茫然到震惊，再到一丝不易察觉的慌乱。他张了张嘴，似乎想反驳什么，但当他看清提问者是谁时，那点反驳的勇气瞬间被更大的荒谬感和惊骇冲垮。文心回，那个花瓶，他怎么会问出这种问题？这他妈是顶级专业会议才可能涉及的深度细节。台下，张老嘴角勾起一丝意味深长的笑，其他几位前排大佬交换着眼神，饶有兴致。后排，苏林月死死攥着拳头，指甲几乎掐进掌心。他听不懂那些术语，但他看得懂王恒煞白的脸和全场死寂的氛围。恐慌像毒蛇一样缠住了他。台上的王恒额头渗出细密的冷汗，
他强作镇定，试图含糊其辞。这位女士的问题很有深度。关于场梯度下的效应，我们采用了特殊的屏蔽设计和算法补偿。特殊的屏蔽设计？我打断他，语气依旧平稳，却带着无形的压迫感，是指引入狄拉克锥的人工微扰结构来稳定边界态吗？但据我所知，这种结构会显著增加热噪声基底，牺牲芯片的低温工作性能。您报告中并未提及工作温度范围的变化。王恒的脸色彻底白了，嘴唇哆嗦着，一个字也说不出来。会场里的气氛已经从震惊变成了诡异，无数双眼睛在我和王恒之间来回扫视，探究、质疑、兴奋、看好戏。一个记者忍不住低声问旁边的同行：“他说什么？你听懂了吗？”同行一脸茫然的摇头，每个字都懂，连在一起感觉像天书。另一个科技博主则激动得满脸通红，手指在平板电脑上疯狂记录。卧槽，卧槽，这是直指对方论文的核心漏洞啊！王恒这篇 Nature 子刊的论文刚发不久，这要是真的，学术丑闻啊！主持人经验丰富，立刻意识到情况不对，赶紧打圆场，感谢这位嘉宾的提问。技术细节我们可以会后再深入探讨。下面我们进入下一个议程。王恒几乎是踉跄着走下台的。经过第一排时，他怨毒又恐惧地瞪了我一眼。我垂着眼，在笔记本上随手划掉一行字，仿佛刚才只是问了一个再普通不过的问题。接下来的峰会暗流涌动，我的存在像一个投入湖面的巨石，打破了原有的秩序和认知。再没有人敢轻视第一排那个穿着朴素、背着就帆布包的年轻女人。当峰会进入圆桌论坛环节，讨论未来10年最具颠覆性的科技方向时，主持人特意将话筒递给了我。文心回女士，作为特邀嘉宾，您对这个问题有什么独到的见解？我接过话筒，全场目光再次聚焦。这一次没有了之前的鄙夷，只剩下浓烈的好奇和审视。颠覆性方向很多，我开口，声音通过扩音器传遍会场，清晰冷静。我个人认为，量子生物交叉界面会是关键突破口之一。例如，利用人工设计的拓扑量子材料，精确模拟和调控神经突触的量子态信息传递过程，可能为理解意识本质、攻克脑部疾病提供全新路径。我停顿了一下，目光扫过台下，看到苏林月那张因嫉妒和恐惧而扭曲的脸，看到王恒躲在角落怨毒的眼神，也看到张老和其他几位大佬眼中毫不掩饰的赞赏。当然，我话锋一转，语气带上了一丝不易察觉的锋芒。这需要最顶尖的跨学科合作，以及对核心技术的绝对掌控。任何投机取巧、移花接木的所谓突破，最终都会被拆穿，贻笑大方。台下响起几道低低的抽泣声，目光齐刷刷地射向角落里的王恒。王恒的脸由白转青，难看到极点。圆桌论坛结束，峰会进入自由交流时间。记者们像闻到血腥味的鲨鱼，瞬间围了上来，长枪短炮对准了我。文心回女士，请问您真的是星海研究所的成员吗？您之前的科研背景为何从未公开？您对王恒博士的质疑是否有依据？您和苏林月小姐是好友，她是否知道您的真实身份？问题连珠炮般砸来，闪光灯几乎能晃瞎人眼。我被围在中间，神色依旧平静。抱歉，各位，我抬手虚按了一下，混乱的场面竟奇异地安静了几分。关于我的个人情况，无可奉告。至于对王博士报告的疑问，是基于公开数据和基础物理定律的逻辑推演。学术讨论，欢迎同行指正。我滴水不漏。一个记者不死心，尖锐地问：文女士，您作为拥有顶尖科研能力的专家，却长期以花瓶形象活跃在娱乐圈，这是否是一种欺骗？我看向那个记者，镜片后的目光锐利如刀。我从未欺骗任何人。我的声音不大，却带着不容置疑的力量。作为演员，文心回尽职尽责地完成了他的工作；作为研究者，我有我的领域和职责，两者并不冲突。公众人物的形象标签是市场的选择，是媒体的塑造，是观众的投射。我选择不主动公开私人领域，是我的自由。今天站在这里，我顿了一下，目光扫过全场，是因为有人试图用最卑劣的手段去玷污一个他根本无法理解的领域。我站出来，不是为了证明什么，只是为了告诉某些人。我的声音陡然转冷，不要用你的浅薄去丈量别人的深度，更不要用你的卑鄙去挑战底线，因为代价。我的目光穿透人群，精准地定在脸色惨白、试图躲藏的苏林月身上。你付不起。话音落，全场死寂，连闪光灯都停滞了一瞬。苏林月对上我的视线，身体猛地一颤，如同被冰冷的毒蛇缠住，脸上的血色瞬间褪得干干净净，只剩下死灰般的恐惧。他下意识地后退一步，高跟鞋踩到旁边人的脚，引来一声低呼。这小小的骚动在寂静的会场里格外刺耳，无数道目光瞬间聚焦到他身上，鄙夷、嘲讽、探究、幸灾乐祸。他精心维持的清纯无害假面，在这一刻碎裂的渣都不剩。他再也待不下去，捂着脸，仓皇地推开人群，几乎是落荒而逃。镁光灯追逐着他狼狈的背影，疯狂闪烁。井号苏林月科技峰会落荒而逃井号的词条以火箭般的速度冲上热搜，后面跟着一个爆红的肺，舆论彻底反转。今天大反转，文心回竟是真大佬，苏林月人设崩塌，现场惨烈，顶流影后掉马科研界巨佬，小说都不敢这么写。复盘苏林月骚操作，送汤关心，劝别参会，现场打脸，年度绿茶表演。王恒博士论文被质疑学术不端， Nature 子刊启动调查，不要用你的浅薄丈量别人的深度。文姐杀疯了，
井号文星回，吴贝楷模，井号新热搜登顶。我的手机被打爆了，信息塞满了各个社交软件。陈姐的电话终于突破黑名单防线，第一个冲进来，声音激动的劈叉，星回，祖宗，我的活祖宗，你瞒得我好苦啊！星海研究所，那是你的，你怎么不早说？你知道现在有多少顶级代言、超级 IP、好莱坞资源在排队找你吗？没兴趣，我言简意赅，没兴趣。我的姑奶奶，这是多少钱？陈姐，我打断他，帮我处理2件事。你说，100件都行。第一，起诉星月娱乐及苏林月本人侵犯名誉权、商业诋毁，并追查其非法入侵我私人实验室、窃取机密影像的法律责任。证据链 Aries 会发你。第二，我顿了顿，看着窗外喧嚣的世界，对外发布一条消息。什么消息？文星回即日起无限期暂停所有演艺活动。电话那头死寂了足足5秒，然后爆发出陈姐杀猪般的尖叫。什么？暂停？无限期？你疯了吗？现在是你事业的最高峰，前所未有，前无古人。你按我说的做。我的语气不容置疑。挂断电话，世界清静了。我拉上窗帘，隔绝了外面所有的窥探和喧嚣。巨大的落地窗外，城市的灯火璀璨依旧，却仿佛离我很远。我走到书桌前，打开那个旧帆布包，拿出一个没有任何标识的银色金属盒，指纹解锁，盒盖无声划开，里面没有珠宝首饰，只有一枚指甲盖大小、流淌着幽蓝光晕的芯片，安静地躺在特制的防震凹槽里。星璇原型机，它的旁边躺着一枚小小的 U 盘，里面是我那篇拓扑绝缘体界面太调控的论文终稿。我打开电脑，登录那个加密的学术投稿系统，作者署名 OneXH 文星回，标题 Topological Control of Interface States in Quantum Materials Towards Brain-Computer Quantum Interfaces， 期刊 Nature。 点击提交，屏幕闪烁了一下，跳出绿色的提示框 Submission Successful。 我靠在椅上，看着屏幕上那个小小的绿色对勾，一种久违的纯粹的平静涌了上来，与站在聚光灯下领奖时的感觉截然不同。那是喧嚣过后的尘埃落定，这是寂静深处的源头活水。手机又震动了一下，不是陈姐，是张老的信息。小文同志，峰会上的发言很有见地，那篇论文老头子我先睹为快。另，国家脑科学计划量子交叉项目首席的位置虚位以待。我看着信息，又看了看桌上那枚静静流淌着幽蓝光芒的星璇芯片。窗外城市依旧喧嚣，但我知道属于我的战场已经悄然转换，时间像被按了快进键，我彻底消失在公众视野。娱乐圈的浮华很快被新的热点覆盖，但文星回3个字并未沉寂。3个月后， Nature 正刊封面，我的论文赫然在列，署名 OneXH， 配图正是那枚流淌着幽蓝光晕的星璇芯片。学术圈震动，量子生物交叉界面成为最炙手可热的前沿方向。半年后，国家脑科学计划量子交叉项目正式启动，公布的首席科学家名单里，文星回的名字与张老等泰斗并列。新闻通稿里配了一张项目组成员的合影，我穿着简单的白大褂，站在一群头发花白的科学家中间，年轻的扎眼，神色沉静。热搜又短暂的爆了一下，文星回，国家脑科学计划首席科学家，从顶流影后到科技巨佬，他只用了半年，这才是真正的跨界。跪了。所以当初那个实验室视频是真的，我跪着给文姐道歉。井号文星回，吴贝楷模，井号词条再次登顶。苏林月彻底凉透，星月娱乐因涉及商业诋毁和非法窃密被重罚，濒临倒闭。苏林月本人官司缠身，巨额赔偿，声名狼藉，消失在公众视野。王恒的论文被 Nature 子刊正式撤稿，学术生涯基本终结。我的生活归于一种规律的宁静，实验室、书房、国家科技图书馆，偶尔和张老他们开项目研讨会。帆布包换成了更结实耐磨的款式，里面装着笔记本、保温杯，还有最新的实验数据。直到那天下午，我正在实验室记录一组新的神经电信号模拟数据，手机震了，一个陌生又有点眼熟的号码。我接起，喂，是我。陈姐的声音，隔着电话线都能听出那股火烧火燎的劲儿，但似乎又多了点别的东西。祖宗，你真是我祖宗。陈姐在那边哀嚎，你知道我拒绝了多少个小目标吗？好莱坞 A 级制作，全球代言，顶级综艺，你就一点不心疼？说正事。我打断他。陈姐噎了一下，随即语气变得有点古怪，带着点试探。那个张老托人找到我了。张老？我放下笔。他老人家说，你们那个什么脑机量子接口的项目，原型机快出来了，叫什么星宇？他说这东西太重要了，但普通民众理解门槛太高。科学传播也很重要，对吧？陈姐斟酌着词句，他老人家建议，或许可以用一种更通俗、更喜闻乐见的方式，让公众了解这个划时代的技术。我大概猜到他想说什么了。所以，陈姐的声音陡然拔高，带着破釜沉舟的兴奋，咱们拍个电影吧。文星回，科幻大片，就讲星宇诞生的故事。你主演，你监制，你当科学顾问，票房绝对爆炸，科普效果绝对拉满。张老那边说全力支持技术指导。
国家科技部说不定都能挂名。我沉默了，看着实验室里闪烁的仪器指示灯，屏幕上流淌的复杂数据流，还有旁边那枚已经迭代到第5代、更加小巧、光芒更加深邃的星宇原型芯片。拍电影，用最商业、最通俗的方式去讲述最前沿的科技，让那些曾嘲笑我是花瓶的人在电影院里看着文星回亲手点亮星宇，让那些曾认为科研遥不可及的人通过光影触摸到未来的轮廓，似乎有点意思。剧本呢？我开口。电话那头传来陈姐倒吸一口冷气，然后是狂喜的尖叫啊！祖宗，你答应了？我就知道，剧本包在我身上，绝对请最好的编剧。不，你自己就是最好的故事，你等着，我马上。陈姐，我打断她。你说女主角的名字？我看着屏幕上跳动的数据，嘴角机不可察地弯了一下。别叫文星回，换个名字。电话那头安静了1秒，随即爆发出陈姐更加夸张的大笑，笑得几乎喘不上气。哈哈哈哈！明白，明白，必须的。影后文星回已退圈，现在只有科学家文星回。咱拍的是科幻片，不是纪录片。哈哈哈哈！笑声顺着电波传来，我挂了电话。实验室里恢复了安静，只有仪器运行的低微嗡鸣。我拿起那枚小小的星宇芯片，幽蓝的光芒映在我眼底，像一片静谧而深邃的星海。未来似乎还有很多有意思的事情可以做。我把它放回特制的盒子，拿起笔记本和笔，走向下一组实验台。